大师兄啊，啊，这天气怎么这么冷啊？哎，出家人怕什么冷呢？兄弟们好啊！在下应挺大帝，最后一天好日子了。今天晚上又开始降温了，这天瞅着就得劲，风平浪静的。今天已经是来东北的第142天了。之前要搬家，把那2个吊位的吊车全撤了，现在一时半会也走不了了。今天准备再给它搭上。老是翻山越岭去钓鱼也不是个事儿，主要是那边也没有大鱼，最起码这边还上了一个6斤的鲤鱼呢。看看这2天还有没有那个狗命啊？整完了，兄弟们，今天的天真是没得说，风平浪静。赶紧把钓箱拿过来，然后打上窝子。搞定了，兄弟们，拿了一根7.2米的至臻轻硬鲤，现在钓的深度是5米多深，应该没啥问题。OK， 开始搞事情，把我祖传的打窝船拿出来了，已经好长时间没用了，都冻住了。来点老坛玉米，再来点9米，还有窝团9米。OK， 搅拌搅拌，秘制窝料，里面什么都有了。先搞里头一半再说，看看下面什么情况吧。之前这个地方钓鱼还是可以的，只不过长时间没做窝子了，不知道下面有没有鱼。出发，精准打窝。如果说这次再不行的话，那真说不过去了。到位，卸车，搞里头，漂亮。有这我也确实方便啊，兄弟们。之前为啥没用呢？因为遥控器没有电了。搞了点红虫，用红虫钓下试试。现在的红虫越来越蔫了，兄弟们有没有什么好办法能让红虫保存的时间长一点呢？今天要求不多，钓3条鱼就行了。昨天已经吹下牛逼了，钓不到3条鱼就跳河。搞里头，开始干。蹲了1个小时，1条鱼没看见，这水面可能是太大了，要是发窝的话还需要很长时间，先放着吧。现在准备去我的2号钓位看一下，在网上学了一个制作打窝器的，之前用手扬不行，太浪费了，而且窝子不集中也不好钓，做一个试试看效果怎么样吧。先给它2边穿个洞，第2步就是在底部也穿一个洞，然后找个绳从下面穿过来，系个东西不让它跑出来就行了。第3步就是窝一个钩子，完成了，经济实惠简单的一个打窝器。来点沙子试一试感觉怎么样，就这么往水里一放一提，哎，完美。拿个8.1米的轻量大物当打窝杆吧，然后再拿一个4.5米一个5.4米的杆子出发。现在把所有的希望都寄生在那个弯子里面了。这个弯子是背阴的，所以这边雪一直都没化，要是朝阳的话鱼情肯定更暴躁。先把5.4米的杆子搞里头，再来一根4.5米的，2根杆子一起钓。今天说啥也得搞3条鱼，试一下我的打窝器怎么样？刚刚好。哎呦我还够不着呢，还得再往前送一送。还好拿了个8.1米的，也该发窝了吧？半个小时过去了，一口没看见。来了，哎呀，可算来了，小鲫鱼还可以啊。这天也就只能钓这种小鲫鱼了。第1条搞里头，不知道是蹭线呀还是吃不进去呀，老是漂一晃一晃的。哎，来，漂亮，这是中了。哎呀，又来1条啊，兄弟们，2条了。这岛这玩意是不是饿了呀？为啥老是盯着我的鱼呢？我现在很诧异。哎，大哥，姨夫，你咋了，姨夫？之前不是说给岛岛找个媳妇嘛，已经提上日程了，兄弟们，这2天正在给他寻找呢。哎，是你吗，宝贝？哎呀，是你呀，宝贝。第3条了啊，兄弟们，第3条了，已经不用跳河了。搞里头，漂亮，终于打破2条的魔咒了。偷袭啊，是不是？趁我不注意吃我的钩。哎，我今天这是怎么了呀？第4条了，这个大呀，行啊，越钓越大了。现在这个地方钓鱼已经坏了我6副子线了，现在是用的4号绣，如果说换成之前的2号绣，口应该比现在还猛。又来了吗？哎呦我，这个不小哎，阴沉木嘛，这是。之所以为啥这个地方有几条鱼呢？下面全是木头，冬天要是在这边冰钓的话，一定好使。到时候搬个帐篷过来，再来。哎呦我，废了，又挂了，我的妈呀！每次一挂一拽的话就会跑鱼。
这个不小吧，兄弟们，下面就这么几根树枝全让我给勾上来了。收竿，钓不了了，炸窝了，兄弟们，破历史性记录了。今天的渔获已经遥遥领先了，4条鱼啊！回去看看家门口那个窝子怎么样了，看看下面有没有鱼吧。希望是能有2条鱼，以后就不用往那边跑了。刚才看了一回，窝子里面现在还没有鱼，想打窝呢，这遥控器坏了，不知道咋回事，没有电了，应该是接触不良了，因为前2天好像是进水了。直接用手打窝吧，做一个隔夜窝。这大水面引鱼的话不好引，看看一夜能不能把鱼招过来吧。忙碌的一天又结束了，兄弟们，也不知道每天在忙啥，但是每天都很忙。感谢大家这么多天一直陪伴大地，等熬过这段时间吧，结冰了之后就可以随便溜达了，每天都是不一样的素材。晚上把鱼煎一下，好不容易钓了4条鱼，说还得吃一顿吧。昨天还剩了点菜，焖了个米饭。开饭了，兄弟们！煎鱼、米饭，昨天剩的排骨肉，简简单单，又活一天。开灶，来个煎鱼。真香，煎透了。来块排骨。对劲，吃饱了，兄弟们，又吃撑了。今天新钓位已经把窝子做足了，希望明天能来2条大鱼，报个户吧。好长时间没有钓到大鱼了。感谢收看，明天见，拜拜。